我一直跟大家分享的就是那个甜食和这个寒凉的食物，尽量少吃或不吃。那么同样，如果是又是甜的又是凉的东西，如果选择早上吃，很容易中招。我们家牛牛在这个周一就已经中招了。幸亏我懂这方面的东西，所以尽快的让孩子这个发烧的状态扼杀在摇篮里面啊。为了证明我所说的话是不是事实，那么我家里刚好有监控，我通过监控的方式来跟大家分享，希望大家也能够引以为戒。周日的时候，因为我姐姐跟我妹妹她们都过来了，过后呢，刚好我们就听到我们这边有个山姆开业了，听说很多人，我也去凑热闹，最后带了我姐我妹，包括几个小孩一起去了。去了过后，没想到要办卡，要办一个260块钱的一个会员卡。哎，我在想着来了过后，这个不办卡感觉有点遗憾，所以我就决定就办了这张卡。你们知道怎么着？就是这张卡，其实说实话，我真的觉得我后悔办了，但是不知道有没有人知道这个卡能不能退掉。关键是我们逛的时候，我们都买东西了，那进去的时候就跟大仓库一样的。后来我就看到这个有一个点心的区域，几乎每个人都买了有那个点心。其实说实话，我也是喜欢吃点心的人。刚好我看到他们都是新鲜制作的，而且都是当日的日期，我就买了那个东西叫雪媚娘。那个雪媚娘一大盒，那一大盒总共大概有10几个雪媚娘。刚好我姐我妹还有几个孩子在这里，我就想着我就买一份一起分着吃。但是我跟大家分享过，我妹妹家孩子有腺样体肥大的问题，她已经给她控制了，所以她就没吃啊，包括我妹妹也没怎么吃。过后主要就是我姐和我们这2家人在吃这个雪媚娘，但是还剩几个呢？还剩5个。但是第二天早上的时候，就是牛牛就觉得雪媚娘特别好吃，她还想吃。早上起来喝了温水之后，就开始要雪媚娘吃。你们可以看一下监控。我说，这一大早就吃雪媚娘，我当时原话就是这一句话。他说我要不吃的话，都是你帮我全吃掉了啊！但是我没有放冰箱，我就一直放在这个我阴凉的地方。我开始第一个我吃的我是知道的啊，一个是早上空腹吃，第二个是凉的，第3个是甜的，所以3个全部占有了。吃了一个雪媚娘之后，他还要吃，我就给他控制住了。我说你赶紧吃早饭，不要再吃了。就这么过去了。我相信也许没多大事情。但是到中午的时候，放学回来的时候，他跟我说：“哎，我跟老师我都中暑了，我身上好热好热。”他回到家的时候，我就感觉好像是的有点热，那种热不像发烧的感觉不一样，所以我也没有那么重视。他下午继续上学回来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说：“妈妈，我感觉发烧了。”我说：“你怎么知道？”反正我感觉我好难受。哎，我就是他自己拿了那个体温计，这样一测。哎，我测我的时候都是在36.5左右，36.4。他测的时候是37.5、37.4这个温度，你可以看一下，有的都是37.9。所以我就感觉，哎呦，是有点发烧的感觉。但是我一摸这个地方是凉的，就是额头这2边是热的，所以我就觉得，哎呀，我讲，也许是有点低烧，所以我就想，哎呀，我讲那赶紧，我就第一件事就想着，哎呀，用我的这个方法啊，第一个是大米汤啊，过后就是我就熬这个大米汤给他喝，过后第2个就是吃这个，就是我跟他一直分享的啊，就是我看他温度已经上去了，我就吃维 C 呀、维 B 呀、益生菌呐和这个刺梨呀啊，就这样一股脑的都给他上，因为我的目的是希望他尽快的通过尿液的方式出来。不断的喝水，包括大米汤，不断的给他喝。大概晚上7、8点左右的时候，孩子也没怎么吃饭啊，他说他吃不下去啊，我就觉得有点不对劲了啊。但是量体温还是37点几到38左右，8点多左右的时候他要睡觉，我说那行，赶紧睡觉。而且我跟你说，我开的是空调睡觉的，因为我说过，就是在开风扇的这个，如果孩子热的情况是开风扇合适还是开空调合适？我建议大家选择空调，因为开风扇的话，它是属于就是风加寒，如果你是开空调的话是纯寒啊，就是凉就是寒，所以这个我觉得应该是开风扇，可能没有这个开空调好，所以我决定那天就是第一次我们开了空调，让他安心的睡觉。我也想着这个孩子如果是第一次喝了这个维 C 维 B 啊这些东西是不行的，而大概在过了3个小时之后，我又继续给他喝维 C 维 B 益生菌加这个刺梨加这个大米汤。结果你知道怎么了啊？大概在晚上半夜的时候啊，就是我感觉好像已经没有感觉到烧的感觉了。第2天早上的时候，孩子精神状态满满的，
像没事一样的，真的像没事一样的。如果按照我如果没有及时的处理，我觉得应该牛牛会可能会变得更严重，有可能会第二天不可能精神状态不可能好，而且他也不能去上学，但是他非要去上学。好，第3天的时候又是周三刚好参加学校的这个旅游，完全状态非常好，就跟没事一样的。所以这也是我跟大家分享的，就是我们一开始你看到孩子有这个苗头的时候，一定要尽早的干预。关键是我家牛牛还有一个清嗓子啊，咳嗽不停，就是不断的咳嗽，过后我就觉得有可能会加重。那么这也是我跟大家讲的，我们在被感染的时候，身体的邪气比较重，那这个时候我们需要把这个怎么样补充正气，就是邪气如何把它尽快的给赶走，这就是我一直在操作的东西。就是我又后来就是大概在几乎早上喝一次这个山药粉跟亚麻籽油，晚上的时候再喝一次山药粉跟亚麻籽油，对我家来讲可能也是尽快的这个清嗓子的问题也就得以解决。我们一定是提前干预，不能给它等到已经发生了啊，已经温度上去了，或者是已经清嗓子清得很厉害了，你再去干预可能就来不及了。啊，这个时候你可能投入的这个成本，包括你需要的东西需要很多啊，就是需要时间啊，需要很多的一些东西来进行搭配。牛牛真的是2年多来没有被外界任何东西感染过，没有流过一次鼻涕，没有清过一次嗓子。那么这一次就是我一直跟大家分享的，就是不吃生冷寒凉，不吃甜食啊，早上尽量少吃水果或者是凉的东西。但是我们都3个都占有了，这应该也怪我既然跟大家分享，但是我自己没有做到，所以这也是我也希望大家能够引以为戒的地方。